宝宝雾化怎么做？一、雾化前准备，给宝宝洗干净双手和面部，并按照医嘱把配置好的药物加进雾化器，打开电源预热。2、体位，最好选择坐位，如果为小婴儿无法坐立，也可由家长抱着呈坐立姿势。3、佩戴面罩或口含雾化嘴。待宝宝坐好后，即可把已经加入了药物、预热好的雾化器放在宝宝面前，并把雾化器上的面罩戴在宝宝口鼻部位。如果使用的是口含式雾化器，则需要将整个雾化嘴放入到宝宝口腔中。4、吸入方式，吸入时宜先呼气，之后再慢慢地深吸气。吸气时要注意调匀呼吸，将雾化药液吸到肺深部。吸入后闭气1至2秒钟，再慢慢将气体呼出，再吸气。如果宝宝不能配合，让其正常呼吸也可。5、雾化时间，雾化时间通常为10至20分钟，如有不适，应随时停止。6、雾化结束后，雾化结束后应洗脸并漱口，减少药物残留。